大家好，今天是小年夜，我要借着这个机会跟台湾人民以及全世界的华人朋友拜个早年。农历新年期间，我们阖家团圆的时候，在台湾还有很多人在岗位上努力，国军、警消、海陆空运输的驾驶、机场工作的同仁，他们甚至比平常还要忙碌。我要代表全体国人，谢谢这些坚守岗位的朋友，因为有你们，大家才可以享受一个方便、安全的年假。各位辛苦了，再过一天就要过年了。农历新年是全球华人共同的节庆，我要祝大家新年恭喜，新年恭喜，客家乡亲，开达新年后。海外很多侨胞讲的是广东话，新年快乐。还有讲潮州话的朋友，新年快乐。在台湾，我们既保有传统的文化，也拥有自由跟民主，这是一种幸福，也是台湾人坚持的价值。没有民主的地方，也许不懂台湾人的坚持。我们希望所有的华人世界都有这一份幸福，所以我也要许下新年三愿，祝福海内外的华人朋友都可以过过民主生活，好好享受自由，你你发财大赚钱，简单来说就是过好年。最后，过年期间有很多外国朋友来台湾旅行，欢迎大家来到世界上最友善的国家，跟我们共度农历新年假期。 Happy Lunar New Year， 也再次祝福全国的民众明年都勇猛精进，诸事圆满，新年快乐。